被人家误会说我在捡垃圾。不在乎别人异样眼光，陈秀琴奔走社区做环保。回想十一年前，先生重病，还有年幼的侄子要抚养。那时候检查出来已经是肺腺癌第三期了，都要化疗了，等于我没有办法工作了，我又要照顾冠家，还在读幼儿园，八个月没有钱付房租。一度忧郁想不开，但陈秀琴不舍侄子变孤儿，直到慈济访视关怀，改变他人生下半场。感恩感恩。会救了我。我没有想到说我们慈济的人动作那么快，急难救助金给我。我当下我真的好感动，好感动。因为生活啊，迫使他真的笑不出来。跟他分享说可以来读书会聊聊心事啊，听听上人的法。他会把慈济的善缘哈，跟他身边有缘的朋友分享。他目前也参加见习，也感受到慈济这个大家庭善的氛围。来。冠家过来红灯哦，牵着冠家做环保，珍惜当下。因为亲子班的关系，我才慢慢的接触到慈济。以前没有那个资源回收的观念啊，连我们的制服也是用宝特瓶去做的，对我来讲很不可思议。做那个资源回收了以后，既然我已经知道了，对不对？那我就要改变我身边的人了。有机会就分享做环保、做慈济。陈秀琴的生活点滴填满了幸福感，不停累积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林冠明高雄报道。